用暖水煮肉片这样做太好吃了。里脊肉切片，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蛋清、淀粉、食用油，抓匀腌制十分钟，油热下葱、姜、蒜、豆瓣酱、火锅底料，炒香。加入一大碗清水，生抽、老抽、盐、鸡精、青菜，煮熟捞出，下入肉片煮30秒，倒入碗中，加葱蒜末、干辣椒、芝麻、麻椒淋上肉油即可。喜欢的点赞收藏哟。